觉得孤单。一直喜欢你，喜欢你，现在说出来也算不算晚？不想只是做你的伙伴，我还想做你的另一半。一直喜欢你，喜欢你，说出口的时候却那么难。你的反应实在是太慢，连丘比特也觉得遗憾。一直喜欢你，喜欢你，现在说出来也算不算晚？就让我做你的另一半，丘比特，请你给我点一个赞。